暴风雪来临，身为向导的男朋友执意要等青梅归队才肯带队下山。为了保住大家的生命，我苦苦哀求男朋友让大家先走，他不情不愿答应带我们离开。谁料他的青梅被困在山洞里，因为没等来救援，活活冻死。男朋友说不后悔救下我和朋友，还跟我求了婚，却在我们订婚当天晚上，他打断了我的腿，拖着我去了雪山。如果不是你非要我下山，琪琪也不会死，她可是首富的女儿，10个你都比不上她。琪琪死的时候全身赤裸，肚子里都是血，我要你也尝一尝这种滋味。她扒光我的衣服，将我推到雪堆里，在我冻得身体僵硬时，她又将我拖到高处扔下，我的身体像冰块一样摔得4分5裂。再睁眼回到雪崩那天，她想等冒充我首富之女的青梅，那就等吧，我尊重他们的命运。顾野，暴风雪要来了，快带我们下山，不然大家都要死在这里。同事只是看了天空一眼就察觉出不对。顾野摇头，子琪还没归队，等等。雪下得很大，风呼啸的声音让大家恐慌。有什么好等的？他不是说自己来这里就跟回家一样，让他自己下山不行吗？对，本来1个小时前就应该下山了，就因为他说要风景照离了队，现在他自己作死就算了，为什么要所有人跟着一起？几个人不满的声音在顾野冰冷的目光扫过众人之后消失。你们不想等可以走，我没有拦着任何一个人。其中一人不满道，你说得轻巧，这里只有你认识路，你又是向导，你不带我们离开，我们谁能走得了？那就闭上你的臭嘴！顾野破口大骂，今天琪琪不回来，我不可能下山，你们可真不要脸！大家一起上的山，就只想自己活命。琪琪一个小姑娘，遇到这种情况会害怕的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气红了脸。关系好一点的同事拉了拉我衣角，江韵，你赶紧劝劝你男朋友啊！我摇头，他说的对，李子琪跟咱们一起上的山，咱们不能抛下他不管。众人大惊失色，江韵，你怎么能这么不负责任？大家是相信你才选了你男朋友做向导，结果你们却合起伙来坑大家。回去之后，我们要把这些事告诉科长。顾野却很满意我的答复，他过来揽住我的肩膀，你们威胁谁呢？谁敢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把谁扔在这里。我和这些同事都是冰川研究所的工作人员，这次的任务是来给这座雪山的冰川采样。刚得知采样地点时，我就跟公司推荐了顾野，没想到在上山前一天，顾野说雪山地势复杂，我们人太多，需要再加一个向导。加的向导就是李子琪。李子琪说自己最近比较缺钱，所以来做兼职。他都是本地人，对这座雪山熟悉的像家一样。刚出发，大家还挺喜欢这个小姑娘，活泼爱笑，在车上很是活跃气氛。直到上了山，明明说是做来向导，李子琪却跟出来玩一样，拉着顾野一边说笑一边拍照，走半小时就要停下缓一会。除了他俩，大家都是带着工作来的，并没有游玩雪山的兴趣。歇1分钟，对大家来说就是晚1分钟下班。实在是因为李子琪太过分，有同事便说了他几句，表示再这样要投诉顾野。没有办法，顾野只好让李子琪自己去找地方拍照。他带我们到了目的地，采完样，当时天空就下了雪，有人提出下山，顾野硬生生拖着大家等了1个多小时。他那句话一出，大家都不敢再出声。雪越下越大，风也呼呼地吹。就在有人忍不住要自己走之时，李子琪的身影终于出现了。顾野哥，我就知道你会等我。顾野松了一口气，还没将人扶稳，旁边的人大喊起来，雪崩，雪崩了！数吨积雪在重力撕扯下脱离岩壁，像白色海啸一样向我们滚滚而来。同事们瞪大了眼，就连李子琪和顾野也脸色煞白。众人像是被人定住，傻愣在原地，而我却在那些雪滚过来之前，扯着嗓子喊起来，大家快跟我走，那里有个山洞。这时众人惊醒，跟着我一起跑到不远的山洞里。在最后一个人进来之后，雪崩也来了，厚重的雪一点点盖住洞口，直到把所有的光亮挡完。这下怎么办？黑暗中有人开口，我们不会死在这里吧？都怪这2个祸害，不然我们现在都到家了。争执声中，我将随身带的超亮应急灯打开，山洞亮起来。有人看清楚李子琪所在的位置后，忍无可忍，挥着拳头向他打去。李子琪，都是你害我们！顾野将人护在身后，欺负女人算什么本事？有什么事冲我来？好啊，连你一块打！几个人都气得不轻，想要教训一下这2个人。还有人把目光放在我身上，江韵，你也别想躲，如果不是你介绍这么不负责任的人给我们当向导，大家怎么会落到这个境地？我刚准备安慰大家别打了，眼见顾野扛不住揍，拳头马上要打到自己身上的李子琪开了口，你们别打顾野哥哥，再这样我不救你们出去了。所有人看向他，
你有办法就我们出去。李子琪点头，举起自己的手表，看到这块表没有，是我爸爸给我定做的，只要我遇到危险，它就会自动报警。刚才雪崩的时候，他已经把信号发出去了，不出3天我家里就会派人来救我。山洞里安静几秒，有人发出质疑，一块破表说的这么神奇，你以为在拍电视剧啊？这鬼天气怎么发送信号？等等，我听说首富的女儿就有这么一块表，是因为首富的女儿很喜欢户外运动，所以特意他给自己女儿定制了一块。你是首富的女儿？李子琪不好意思低下头，我爸不让我在外面说自己的身份，他这么说就是承认了。顾野却不高兴了，子琪，不是说好不暴露身份的吗？不好意思吗？顾野哥哥。李子琪眨眨眼，我不想看他们打你，大不了等得救后，我让爸爸给大家一些封口费，知道自己一定会得救，而且还会有封口费。所有人都兴奋起来，只有我站在角落里皱起眉头。首富女儿确实有一块能发送求救信号和定位的表，只不过这个表现在我手腕上，而我也没听说过我爸爸还有别的女儿。看到顾野那殷勤的样子，我想到上一世李子琪出事后，顾野得到了一封他的遗书，遗书上写着李子琪早就喜欢上了顾野，只是因为他不敢表白，也不愿意当人小三。当时顾野看了这封遗书，去外面抽了整整1包的烟，回来后就跟我求了婚。订婚宴我本来要带他见我爸爸，他却拉着我来了雪山，将我残忍杀害。我当时以为他后知后觉是发现了自己对李子琪的感情，现在看来很有可能不是的，他是一直觉得李子琪是首富的女儿，所以才对他那么好。杀我也是因为我害他没办法娶到白富美，走上人生巅峰。想到这里，我冷笑一声，不知道真相大白那天，得知自己再次错过首富女儿的顾野，会不会像对我一样对李子琪？3. 得知李子琪是首富的女儿，并很有可能带大家出去后，所有人都开始吹捧她，大家把最干净舒爽的位置给她让了出来。当时上山时，李子琪说自己喜欢轻装上阵，所以除了登山棍什么都没带。在李子琪说自己渴了饿了的时候，众人又纷纷拿出水壶和巧克力送上去，她一边大快朵颐，一边承诺大家，等出去后我用10倍价格还给你们，吃的喝的能给出去。到了晚上，大家的睡袋却不愿意给了，毕竟不吃不喝还能抗几天，没有睡袋，在这零下20-30度的雪夜里，相当于送死。不管李子琪怎么加钱，都没有一个人愿意把睡袋让出来后，她忽然哭了，对着顾野说，顾野哥哥，怎么办？我会被冻死的。顾野安慰了他几句，环视了一圈后，视线落在我身上，他走过来，江韵，把你的睡袋让出来。我想也没想，不让。顾野却直接伸手过来抢，我急了，顾野，你疯了，你把我睡袋给了他，我睡什么？你忍一忍不行吗？大家都指望琪琪活下去，你别不懂事了。其余几个人也害怕顾野让自己把睡袋让出来，在一旁劝我，江韵，你别自私了，你准备东西这么多，披个衣服靠在别人旁边也能睡一晚上。没有人帮我，很快我的睡袋就被抢了过去。李子琪拿了我的睡袋后，走过来跟我道谢，谢谢你把睡袋借给我，不然我们一起睡这个睡袋吧。这是抢，不是借，而且睡袋只能睡一个人。我冷声说了句不用了，接着从包里拿出一件羽绒服和加厚冲锋衣，还好我平日里喜欢户外，东西准备的齐全。看着我的这些衣服，李子琪眸色一暗。穿上衣服没多久，我闭上眼睛保存体力，没过多久，李子琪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顾野哥哥，我不舒服。只听一阵窸窣声，顾野低沉声音传来，子琪，你低烧了。顾野哥哥，我好冷，你能不能给我找件衣服？听到这句话，我睁开眼睛，果不其然，李子琪正在盯着我看。我有些无语。顾野走过来，摊开手，把你身上的冲锋衣给我。我咬了咬牙，我不脱。他想要衣服，你怎么不把你的给他？顾野不再跟我废话，上手开始扯我的衣服。我躺在地上死死攥着拉链。顾野，你个王八蛋，你要是今天把我衣服扯下来，我不会原谅你的。顾野手上的动作迟疑1秒，很快又动起来，爱原谅不原谅。很快我的冲锋衣就被扒下来，披到了李子琪的身上。纵然这样，他还是颤着嘴唇说冷。顾野又走过来，想要把我羽绒服扒下来。我对李子琪破口大骂，李子琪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看你根本不冷，你就是想要我死。李子琪娇嗔道，顾野哥哥算了，就让我冷着吧。他越是这样，顾野手上的力气就越大。我想也没想，朝着他的手咬了一口。顾野叫了一声，直接给了我一巴掌。江韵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把你衣服给首富女儿穿是你的荣幸。我叫道，她才不是首富女儿呢，真正的首富女儿是……你们别愣着了，赶紧帮帮顾野哥哥啊！
没看到这个人疯了吗？同事们本来是事不关己的态度，如今看他这个样子，也知道他是故意针对我。有人看不下去，替我说话：江小姐，适可而止吧，把他衣服脱了，他会被冻死。李子琪看向他，要么他冻死，要么我冻死，大家谁也走不了。此话一出，本来还有些犹豫的同事们蜂拥而上，我感觉到自己几件衣服都被扒下来，冷风从我的皮肤钻进我骨头里，我整个人都在打颤。有人跟我说了句对不起，却还是拿着那些衣服去了李子琪那里。我整个人瑟瑟发抖，短短几秒，皮肤就被冻青了。我看向那些人，我才是首富的女儿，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胡说八道什么？我爸什么时候有你这样的女儿了？李子琪扫到我手腕上的表，一把夺了过来。为了假扮我身份，你可真是煞费苦心。顾野哥哥，他好像疯了，让他清醒一下吧。顾野立马明白了他的意思，我现在就把他埋进雪里，冷静冷静。不，顾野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我绝望地叫起来。上一世被冻死的记忆席卷而来，这么冷的天，1分钟我就会被冻得昏迷过去。我苦苦求他，顾野却不为所动。他指挥几个人将我抬起，把我扔进洞中的雪里。就在这时，洞口发出一道巨响，雪墙被人从外面推倒，几个穿黑色冲锋衣的男人走进来。小姐，我们来接你回家了。外面的雪呼呼往洞里钻，除了风雪声，人们还听到了直升飞机的声音。所有人欢呼起来，得救了，我们得救了。为首的段婷皱眉，我家小姐呢？这里，顾野拥着李子琪走出来，你家小姐发烧了，快带我们离开，送她去医院。他很是亢奋，没有发现李子琪在这些人出现后，脸色就变得很难看。他将自己蜷缩在我的衣服里，挡住大半个脸。段婷一开始认出我的衣服，还真以为是我，可他察觉出身形不对，便粗暴地拉开衣服。顾野瞬间指着他鼻子骂：你怎么回事？这么粗鲁地对待你家小姐，工作不想要了吗？我家小姐？段婷冷笑一声，她算什么东西，也配碰瓷我家小姐？顾野傻了眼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意思是她根本就不是我家小姐。段婷抓起李子琪的衣服，表情很厉。我家小姐呢？李子琪被吓得话都说不利索，我不认识你家小姐。不认识？段婷眯起眼睛，那她的衣服怎么会在你身上？什么？顾野惊的下巴都要掉下来，这衣服是你家小姐的？你家小姐叫什么名字？我家小姐叫什么名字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段婷不客气道。她在山洞里扫了一眼，确定没有我的身形。她拿出定位器一看，显示我就在这个山洞里。继而一瞥，看到了李子琪手上的表。段婷问他，你手里的表哪来的？别人送的。此时李子琪就算反应再迟钝，也明白过来，段婷口中的小姐就是我。帅哥，这是一个小姐姐送我的，你是来找她的吗？她早就下山了，我们被困在这里了，你能不能带我们离开？她表现得实在是可怜。段婷将信将疑，又问了其他人一句，这女人说的是真的？我家小姐早就下山了。这时所有人都反应过来，恐怕我才是那个首富女儿。不过他们都参与了把我扒光了扔进雪里，此时我连个声都发不出来，恐怕早就死了。早就听说首富爱女如命，眼前这个段婷看起来也不像是脾气好的。大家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彼此心照不宣，决定隐瞒我的下落。反正这雪山一没有监控，二没有证人，就算彻底把我掩埋在这里，也不会有人发现。其中一人咬咬牙，是江韵，就是你家小姐吧？我们是她同事，她有事提前走了，害怕我们遇到危险，就把这些东西留给了我们。听到这话，其余几个人也站出来作证，他们说的有鼻子有眼，最后还不忘求段婷将他们带走。段婷尽管对这些人的话将信将疑，却因为找我心切，没有过多询问，便招呼他们上直升飞机。行，你们收拾东西吧。几个人默契地收拾东西往外走。段婷最后一个离开，她下意识又往洞里看了一眼。此刻我从昏迷中清醒过来，全身像火烧一样。我迷迷糊糊听到段婷的声音，便从雪里伸出手，喊了一声：段婷，救救我！段婷除了带了救援人员，还带了医护人员。我被挖出来后，被几个人就地抢救，还好我受冻时间不算太长，体温没有流失太久，很快我就缓了过来。段婷往我身上一直套衣服，暖意席卷了我全身。此时那些被带上飞机的人都一一被带了下来，山洞里的氛围变得诡异起来。顾野焦急地问我，韵韵，你没事吧？他这话一出，所有人都大梦初醒一般，一个个关心我的身体状况，还有人觉得我身上的衣服不够，脱下来要给我披上。我轻笑一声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们就别装了吧，搞得刚才把我扔进雪里的人不是你们一样。众人不约而同地低下头。段婷双手紧握，
小姐，你是被这群人扔进雪里的。段婷是小混混出身，是打架快被人打死时被我捡回我家的。他身上的社会气重，发狠时像是要杀人。众人瑟瑟发抖，我拦住他，算了，段婷，我们回家吧，我累了。他点头，抱起我往外走，还没走2步就被人拦下。你们不能走。一个同事发现了这件事不对，壮着胆子说，你们走了，我们怎么办？要走，你把大家都带走。此话一出，一呼百应，几乎所有人都叫嚷着让我带他们离开。不是吧？我诧异道，你们这么对我，还想着我带你们离开啊？我可没有那么好心。所有人脸色一白，却不依不饶。江韵，这件事是我们对不起你，但我们也是被骗了。大家都是同事一场，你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这些话实在是让人好笑。你们现在知道我们是同事了，刚才推我进雪堆的时候，我求救的时候，你们怎么没想起来我们是同事？你们是不是电视剧看多了，以为我们有钱人都是圣母啊？你们爱死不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撂下这句话，我就要走。外面风雪大得吓人，他们的食物和水已经被江子琪糟蹋得差不多了。所有人都知道，这可能是最后的求生机会。他们竟然冲过来，想要直接跑到飞机上不下来。大家不要怂，我们人多，江韵你不带我们走，那就都别想走。可这几个人怎么会是训练有素保镖们的对手？很快他们就被制服住。这些人的嘴脸再次发生变化，一个个跪了下来。江韵，江大小姐，请您大人有大量，看在我们之前关系还不错的份上，带我们离开吧。几个人对着我磕头，把头磕得哐哐响。我吐出4个字，你们做梦。这时一直发愣的顾野冲了过来，他抓住我的手，江韵，你怎么不告诉我你的真实身份？你不能丢下我，你忘了咱们是男女朋友，你嫁给我，我要娶你，我要娶你这4个字。不知道我等了顾野多久，我们是大学认识的，他当时是隔壁体校的校草，我们彼此之间一见钟情。2个人在一起后，我才知道他有个形影不离的小青梅，他们总是会在我面前做一些越界动作。每当我吃醋，顾野都说我小心眼，我和琪琪什么关系都没有，你这么想会伤害我们之间的友谊。为了不伤他们的友谊，我一忍再忍，我们从情侣变成了3人行，不管是吃饭逛街，他都跟我们在一起。1月1次的固定情侣旅行计划也必须带上李子琪。毕业后，我曾无数次想要顾野娶我，他却一而再再而三地拒绝。他说自己没准备好。上一世我才知道，是李子琪不愿意他结婚，又不答应跟他在一起。想到这里，我嗤笑一声，怎么把你忘了？顾野，我们分手吧。顾野瞳孔一震，想要扑上来。江韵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却被段婷拦住，制服压在地上。我们家小姐的大名也是你能称呼的，叫大小姐。他重重拍了顾野后脑勺一下。顾野红着眼睛看我，韵韵，我是爱你的，我们之间应该是有什么误会，你不要抛下我。你忘了我们那些曾经了吗？误会？我冷笑一声，你指什么？指的是你和李子琪背着我搞暧昧，还是为了李子琪要扒光我衣服把我扔在冰天雪地里要我死？他焦急道，误会，这些都是误会。韵韵，我真的只爱你一个。够了，我看都不肯看他一眼。巡视了一圈的人，你们都想跟我走，只可惜我家直升飞机只剩1个位置了，这个位置给谁？你们自己决定吧。我摆摆手，我一个眼神，段婷就明白了我的意思，将我抱起上了飞机。听到我的话，那些人很快就纠缠在一起打了起来。这群男人平日里工作喊苦喊累，如今却跟吃了大力丸一样。其中最卖力的莫过于顾野，他是体校出身，毕业后做了向导，很快就将那些人打趴下。寡不敌众，他自己也受了伤。就在他朝我走时，李子琪冲了出来，一石头砸在他的头上。顾野回头看着他，一脸的不可置信。李子琪，李子琪根本没有理睬他，快步跑到我面前，我赢了，带我走。我耸肩准备让开时，顾野挣扎站起来，死死握着李子琪的脚，你不能走，你疯了，放开我。李子琪使劲踹顾野的手，一点都没有了往日的柔弱样子。眼见顾野不为所动，李子琪蹲下来，顾野哥哥，你不是最爱我了吗？你就让我走吧，我一个小丫头在这里会死的。顾野瞪着他，李子琪你个贱人，骗我你是首富的女儿，现在我走不了，你也别想离开。李子琪怪叫，我可从来没有说过我是首富女儿这句话，是你自己误会了，你放开我。他又一巴掌打在顾野的脸上，看着之前你侬我侬2个人互扇巴掌，
我心情大好。与此同时，另外一个同事也站起来，趁两个人争执的间隙跑了过来。我跟段婷使了个眼神，他心领神会将我们带上飞机。此时雪已经停了，直升机起飞的声音响彻雪夜。我从窗户看去，顾野和李子琪焦急地跑过来，对着我挥手。眼见我不为所动，他们对视一眼，又打了起来。回到家后，我让段婷报了警，把几个人的位置给了警察。只不过雪太大，官方救援还是延迟了一点时间，10天后才找到了那个山洞。我这才知道，在段婷出发时情况更加严重，就连我爸爸也说，我东西准备充足，又有丰富的户外经验，完全可以应对这些情况。段婷却执意要出发，她是抱着必死的决心出发找我的。听完这些事，我看向段婷，段婷，谢谢你，没有你我真的会死。她笑了笑，你给了我钱，我应该为你做事。我想说，做事归做事，但也没必要拼命。警察把顾野他们救了出来，被这么关了10天，大家或多或少都受到了一点刺激。每个人被救出来后就被送到了医院。奇怪的是，被救出来的人并不全，少了2个人。根据几个人交代，李子琪和另外一个人等了3天，实在受不了，决定自己出去找生路，之后就再没有回来。不过按理说，这几个大老爷们身边没有食物，被饿了整整10天，应该是面黄肌瘦的，他们却红光满面，并没有像是饿了10天的样子。经历了这件事后，爸爸觉得我身边的同事人品不行，让我跟研究所提辞职。他给我开了一家相关生物公司，让我去上班。本以为这件事就要这么过去，谁料1个月后，顾野他们出院后，将他们被困雪山，明明我能救他们，却选择不救，这件事发到了网上，一时间引起轩然大波。顾野他们几个在镜头前声泪俱下，说我拿他们当玩物，威胁他们必须打一架才能带他们离开，将我描述成有恶趣味的有钱人小姐。如今这世道本就仇富，几乎所有人都开始骂我，甚至开始抵制我家公司。不少人为他们发声，说我罔顾生命。舆论发酵的时候，顾野给我打电话，得意洋洋告诉我，如果我不给他一笔钱，那他会说出更多的猛料，让我和我爸爸都身败名裂，见死不救是大事。我那时候做的实在是不人道。我冷笑，顾野，你是不是忘了，在我家的救援来之前，你们是准备杀死我的？那你不是没死吗？顾野狡辩道，你好好活了下来，我们是实打实受了10天的罪，那么大的暴风雪，你仗着自己有钱欺负我们，等我把整个事情经过说出来，你看网友是站我们还是站你？到时候恐怕连警方都不会放过你。警察放不放过我，我不知道。我开口道，但他们应该不会放过你们。顾野一愣，什么意思？李子琪和另外一个人怎么失踪的？你不会不清楚吧？顾野慌了神，我们什么都没做，你可别污蔑人。此地无银300两。我还没说他们做了什么，不过看顾野这个样子，一定是发生了什么。果不其然，顾野电话打过来没多久，就有人上我家来了解情况。那天的场合，就算我受了天大的委屈，也不应该见死不救。我摊开手，不是我见死不救，是我的直升机只能再坐1个人。我一回来就立即报了警，还安排别人再跑一趟。可当天的天气实在太差了，几次上山都失败了。我将那天的报警电话以及安排大家出门的录音给工作人员看。段婷他们愿意冒着生命危险救我，却不愿意冒着生命危险救他们。我还联系了那些人的家属，听到雪山上的情况，也没有一个人愿意主动前往的。摆完证据，相关人员走了，我将这些东西发到了网上，以及在我家里的人来之前，我到底遭遇了什么。我带出来的那个同事也在网上发声，证实了我所言不虚。他跟我道歉，说当时不应该对我做这种事。口碑逆转，所有人都在心疼我。如果我遭遇了这种事，别说报警，我直接不说，让这群畜生死在那里。越是极端的环境，越能检验出人性，太可怕了。我家股票回春的同时，顾野以及那几位同事被抓捕了。事实证明我想的没错，警方在那个山洞未化的雪中找到了2个人骨头架子，经过拼装，发现是一个女人和瘦小的男人。再经过检验 DNA， 正是失踪的李子琪和另外一个同事。当人被逼到险境，社会规则就会变成简单的弱肉强食4个字。至于顾野和那些人具体会落得什么下场，我没有继续关注。很快我的生物公司开了起来，段婷也在这时候跟我提了辞职。我问他为什么要走，他说要去上大学。我调侃，现在上大学是不是晚了点？再说你现在挣的不比大学毕业的学生少，甚至还多很多。段婷摇头，可我想跟你站在同一个高度。我一直知道他喜欢我，却不知道他为了我做了这么多努力，自己把高考课程学完了，还考上了我的母校。他说想要跟我站在同一个高度，
然后追求我。我听完无奈道，所以你还要我等你几年？段婷急了，不用你等我，小姐，你可以找别人，如果我真的有那天，我会追求你的。爱会让人自卑，当时我觉得自己配不上顾野，所以处处忍让他和李子琪。现在段婷觉得配不上我，卑微到尘埃里。我叹了一口气，别以后了，现在来追我吧。段婷猛地抬头，我笑了，我会答应的。